哥哥是小姐的侍卫，自认与小姐间的感情超越男女。为怕小姐入宫寂寞，哥哥变卖祖宅，毁我亲事，将我送入宫中当宫女。小姐受人冤枉，哥哥让我被打断腿，以证小姐清白。叛军作乱，哥哥让我换上小姐衣服，带小姐受辱。我死在街头，在睁眼时，我回到了哥哥让我入宫的那一天。大家好，欢迎收看皮皮听书。什么？你要让慕云进宫当宫女？我醒来时，对上的正是父母焦虑的面容，而我的哥哥周旭峰穿着一身崭新的侍卫服，坚定地朝父母点头。小姐入宫，身边需要有得力之人，我看慕云再合适不过。我立刻知道，我重生了。这一天，哥哥告知全家，他以花重金四处打点了关系，不但为自己买了个侍卫之职，更是将我填在了入宫宫女的名单上。此刻，父母的脸色是难看的。哥哥入宫做侍卫，倒也算博个前程。可我明明已经定了很好的亲事，对方家境富裕，人品也好，是父母好不容易才为我觅得的夫婿人选。如果我入宫，这亲事必然是黄了。且不说宫中凶险，我能不能活到25岁出宫尚且不一定，就算能，也很可能被耽误一生。此刻，母亲已经开始哭泣，而父亲则想到了另外一层。他眉头深锁地问哥哥：“峰儿，你打点了这么多关系，只怕需要几百两银子吧？咱们家哪来的这么多钱啊？”我心头一痛，前世的记忆浮现，我知道哥哥会说出那个让父亲一夜白头的答案。果然，哥哥开了口，平静道：“我把老家的祖宅卖了。”此言一出，父亲脸色灰白，母亲差点昏过去。要知道，老家的祖宅是我父母的命根子，他们辛苦一生，就等着年纪大了回到那宅子，享享清福。而如今宅子被卖了，银钱全都被哥哥用于打点关系，父母日后无处可去，只能到主人家的庄子上养老。说是养老，若是遇上不好的庄头，终日干活是小事，只怕动辄还要被训斥打骂。前世我疯狂地骂哥哥不孝，反而被他训斥。慕云，忠孝忠孝，忠字在孝字前面。再说了，我们家有米有粮，哪里就那么困难啊？小姐她一个人在深宫，多么冷，多么怕。你现在应当想的是如何好好效忠，保护好她，而不是满脑子私利。哥哥一向如此，从我记事起，他便教导我要对小姐一辈子忠心。但事实上，我们其实并不算小姐的仆人。小姐出身侯府，我爹是侯府产业的账房，我娘是负责园林的管事。早在2年前，他们便赎回了身契，成了自由身。但哥哥固守着小姐的仆人身份，不肯放弃。一日为仆，终身有情。小姐此生都是我的主子，他不但自己要效忠小姐，也要让我效忠。前世我被他送入宫中，又打点关系，进入了小姐所在的春水轩当差。小姐被皇上疑心时，慎刑司将我和其余2个当值的丫鬟一起带走，严刑调查。直到进入慎刑司，我仍然抱着侥幸，因为我知道慎刑司负责行刑的太监与我哥哥素有交情，他知道我与哥哥是兄妹，用刑时想必会手下留情。但我没想到哥哥会亲自来慎刑司叮嘱那个太监，小主现在被皇上疑心，情况危险，你必须狠狠打，打得越惨越狠，这些宫女仍然坚持小主的清白，才能消了皇上的疑心。连这太监都看不过去了，犹豫道：“可慕云到底是你的亲妹妹啊，若是打出个好歹来，她这辈子就算毁了，你该如何向你爹娘交代？”哥哥沉痛地摇头，她如今的身份，先是小主的宫女，其次才是爹娘的女儿，我的妹妹。忠字当头，我不能罔顾私情。彼时我不敢置信地望着她，惨叫道：“哥！”哥哥却只是皱着眉，满脸大意：“慕云，现在正是患难见真情的时刻，你要让小主看到你的忠心。”为着忠心2字，我和另外2个宫女在慎刑司受尽刑罚。我是最好的，只断了一条腿，到底是保住了命。其他2个宫女就没这么幸运了，一个受不住酷刑咬舌自尽，另一个在挨打时断了气。如此惨状，总算让皇上信了小姐的清白。我被抬回春水轩后，小姐并没来看过我，她正在御书房与皇上蜜里调油，忙着讨圣上欢心，
没有功夫来管我这个小宫女。哥哥感叹，皇上知道这次委屈了小主，已经尽了小主的位分，还赏赐了许多东西补偿。经过此事，皇上对小姐开始格外宠爱，下江南的时候也带上了小姐。结果没想到还没到江南，就遇到了叛军劫船。叛军冲上船后，逮住女人就要凌辱，他们猖狂到无视宫女，专找穿着绫罗宫装的后妃。千钧一发之际，哥哥冲了过来，他护住尖叫落泪的小姐，然后将一套妃子的外衫强行套在我身上，把我推出了船舱。那是我人生中最大的一场噩梦。叛军揪住了我，他们叫嚣着要尝尝皇帝的女人，而甲板上哥哥正在护着小姐跳上小船逃走，他甚至没有回头看我一眼。叛军撕开了我的衣服，好在他欺身而上的瞬间，我摸到了一把死去侍卫掉落的刀，一刀砍在叛军的身上，我趁他哀嚎着倒下，跳入了江里。也算是我命大，抱住了一块漂流的船板，在江里漂了一整夜后，我总算爬到了岸上。这个时候援军已经到了，叛军被尽数绞杀，皇上和后妃正在附近的马车上休息。我冲向了小姐所在的马车，然而还没等靠近，我就被一个人拦住。是哥哥，他脸上丝毫没有见我劫后余生的欣喜，有的只是浓浓的担忧。暮云，你身为未嫁女，被叛军近身，失了清白，不可再接近小主。宫中举步维艰，小主如今的清誉是再经不起任何污点了。我惊得浑身颤抖。哥哥，这是什么意思？我是小主的宫女，你不让我回去，是要我跳江自尽吗？哥哥满面悲哀，颔首道：暮云为护主而死，全了一份忠烈的名声，也算你的造化。眼见我不走，他叫了几个同僚，将我强行抬走。就这样，我被远远丢到街上。断过的腿虽然已经接上，但被江水浸了一夜，此刻钻心的疼。我不记得自己是怎么死的了，只记得恍惚中有人对我说：父不慈，子何须孝；主不恩，仆何须忠。我落下泪来。是啊，我这一生枉做了这个所谓的忠仆，何其不值。周慕云，你可想重来一次？那声音又问。我忙不迭地点头。重来一次，我再也不要做那愚忠之人。苍天有眼，果真让我重来了一次。这一次，看着哥哥卖掉祖宅，我没再跳起来骂他。骂有什么用呢？经过前世，我已经知道哥哥是骂不醒的。于是我只在哥哥离开后，悄悄安慰父母、父亲、母亲，你们放心，我会很快赚到银子，将那祖宅再买回来。很快便到了入宫的日子，哥哥将我送到宫门口，自己要去侍卫处报到。我已给管事嬷嬷送了银子，他会将你分配到春水轩当差。像前世那样，哥哥叮嘱我，暮云一定要对小姐忠心。我点头说好，然后在进了宫门后，头也不回地奔向了司仪局。几天后，哥哥发现我竟然没有去春水轩给小姐当差，而是去司仪局当了秀女。他忍不住大发雷霆。我委委屈屈地说，也不是我想的啊。我在路上丢了帕子，被司仪局的秦嬷嬷捡到，她见我绣工不凡，就抢着向负责分配的嬷嬷要了人。那帕子当然是我故意丢的。前世秦嬷嬷就对我的女工极度赏识，只是那时我已是春水轩的人，秦嬷嬷只能私下里与我交流技艺。这一世为了能被她挑中，我在入宫前连夜绣出了这方帕子。图案是秦嬷嬷最爱的海棠花，秦嬷嬷一见，爱才之心大起，立刻点名要我去司仪局。这秦嬷嬷是太后亲手安插在司仪局的，负责分管的嬷嬷自然不会为了我哥哥给的那点银子，得罪这样一位有背景的大红人。于是我顺理成章地去了司仪局。计划的第一步算是成功了，哥哥简直气疯了。我慢悠悠道，哥哥不该为我高兴吗？司仪局的油水一向很多，还常能得到打赏，没准过不了1年半载，我便能将祖宅买回来。哥哥毫不关心祖宅，他只关心小姐，但小姐怎么办？我让你入宫是为了让你帮衬小姐。我打断他，小姐明明带了4个家生丫鬟入宫，哥哥为何把她说得像孤家寡人一样？按照宫规，后妃选秀入宫后，是可以将自己做小姐时的丫鬟带进来的。小姐出身高贵，
更是足足带了4个。哥哥却偏偏还要把我塞到他宫里去。哥哥冷声道：“你懂什么？身边的人手自然是越多越好。”我冷笑：“是吗？哥哥到底是觉得小姐身边人手不够，还是觉得我在小姐身边，哥哥便有了时时来小姐跟前的理由？这是我入宫后才意识到的。哥哥的身份是侍卫，频繁出入后妃宫里，难免引人疑心。但有了我这个亲妹妹在春水轩当差，她再来找小姐，就师出有名了。此刻被我点破，哥哥勃然大怒。我的满腔忠心被你说得如此不堪，可见你脑子里全是猥琐污秽之物。今日便由我这个兄长好好教育教育你。”眼看着哥哥扬起手就要打我，转角处突然传来太监尖细的声音：“何人喧哗？”一袭明黄龙袍随即映入眼帘，是皇上下朝回来了。我和哥哥慌忙跪下。皇上缓步走来，龙袍的袍角划过我们面前。他身边的大太监已经出言呵斥，一个侍卫，一个宫女，竟然在这紫禁城内拉拉扯扯，成何体统？哥哥连忙叩头：“皇上恕罪。回公公的话，这宫女是我亲妹子，她行事不妥当，我作为兄长教育她几句。”他还没说完就被公公厉声打断：“放肆！这紫禁城没有规矩了吗？宫女行事不妥，自有嬷嬷去管教，什么时候轮到你一个侍卫插手？来人，先拉下去，各打50。”眼看着小太监就要将我们拉下去，皇上倒是挥了挥手：“算了。”圣上发话，太监们的动作立刻停下来。那长侍公公满脸堆笑：“皇上，您说如何处置？”皇上没说话，他来到我面前，垂眸道：“这香囊是你自己绣的？”我一惊，知道皇上问的是我腰间挂着的湖蓝色香囊，连忙道：“是。”皇上道：“手艺倒是不错，你叫什么名字？”我道：“奴婢慕云，在司衣局当差。”皇上点头：“天将秋露暮云鬓，是个别致名字罢了。朕今日心情好，就免了你和你哥哥的错处，此事不可再犯。”说完，皇上便带着一路人浩浩荡荡地离开了。我和哥哥一路跪着送皇上离开，待皇上的身影完全消失，才起身站直。我本以为哥哥要感叹今日运气好，免了一顿责罚，谁知他却皱眉看向我：“暮云，你刚刚跟皇上说话时，怎么细声细气，和平时完全不一样？莫不是存了什么不该有的心思吧？”我一听，当场气笑了：“那可是皇上。我回皇上的话，不细声细气，小心谨慎，难不成还要粗声粗气，趾高气扬吗？”这番回对让哥哥无话可说，但他还是拧着眉头告诫我：“暮云，身为兄长，我得警告你，身为奴才就要安守本分，切莫做那心比天高的大梦。若是日后你存了爬上龙床的心思，那就是与小姐为敌，到时候别怪我不认你这个妹妹。”我冷笑出声：“皇上不过是随口问了我2句话，就引得哥哥这么紧张。哥哥连醋都帮小姐吃了，真不愧是小姐的好奴才。”说完，我再不理哥哥，转头回了司衣局。要说这司衣局真是一门好差事。我将绣好的衣服送给各宫的主子，他们对我的手艺赞不绝口，常常给我丰厚的打赏。更有那出手阔绰的主，直接抓了把金瓜子给我。握着手里的金瓜子，我忍不住热泪盈眶。要知道，前世我在春水轩同样每天要做绣活到深夜，但绣出来的那些鞋袜、香囊都被小姐送给了皇上，谎称是她自己绣的，以此向皇上争宠。连秦嬷嬷都替我叹息：“她是你的主子，你总不能和她抢功劳，这等苦水啊，也只能自己默默咽了。”因此，直到我死，宫中都以为女工高手是小姐，除了秦嬷嬷和司衣局的少数几个绣女外，根本无人知道我的姓名。好在这一世，这门手艺总算换成了实打实的好处。不过短短几个月，我便攒下了大笔银钱。而我在攒钱的时候，哥哥也没闲着，他常常主动帮同僚值夜，只为了能在春水轩门口当差。小姐寂寞时，他陪伴小姐；小姐受欺负了，他开解小姐。而在小姐不需要他的时候，哥哥便常常往我这儿跑。他并非为了关心我，而是为了看住我。自从上次皇上问过我话，哥哥便对我严防死守。他常来打探我的动向，确保我不会背着他偷偷勾引皇上，
这一日，他又晃到了我跟前，我忍不住冷笑道：“哥哥，这宫中有姿色的宫女，没有1000也有800，你只盯着我一个，就不怕趁此机会叫其他人上了位？”然而这一次，哥哥却并没有理会我的阴阳怪气，他的神色有些古怪，甚至有一丝讨好。暮云，他说：“你是不是弄到雪茱萸了？”我的心里顿时一咯噔。雪茱萸是西域的一种奇花，花瓣入药，对上百种病症都有奇效。当年西域一共只进贡了1株雪茱萸，被皇帝孝敬了太后。前世我在太后的寿辰前不眠不休，呕心沥血，用3个月的时间绣出了一幅仙鹤贺寿图，不为别的，就是为了能得到雪茱萸的花瓣。我是由祖母带大的，而祖母近些年患上了咳疾，病势越来越重，已经开始咳血。郎中说老人家身子骨弱，如果再不根治，只怕很难熬过这个冬天。为此，我在太后寿辰时献上了这幅仙鹤贺寿图，恭祝太后福寿绵延。这贺寿图绣得极其精致用心，太后凤颜大悦，刚想赏赐我，却发现我跪在地上，竟然在低头落泪。太后立刻皱起眉，不是给哀家贺寿吗？好端端的怎么哭起来了？秦嬷嬷连忙出言替我解释，太后慈爱，只怕是让这孩子想起了他的祖母。我一边磕头，一边将祖母的病一五一十地说了。太后正是心情好的时候，闻言立刻慈悲心起，我朝以孝治天下，你有这份孝心，着实可贵。于是太后当场命人将雪茱萸的花瓣摘下来赐给我。就这样，我总算得到了能够为祖母治病的救命药。前世我作为宫女不能随意出宫，因此将雪茱萸交给了哥哥，让他尽快带回家中。哥哥满口答应，带着雪茱萸离开。但半个月后，我却等来了祖母病逝的消息。那一天，我发疯似的去找哥哥，却听到小姐身边的大丫鬟在谢他。周侍卫送来的雪茱萸果然管用，小主用花瓣栀子敷脸，不过短短几天的功夫，疤痕就尽数消了，真不知该怎么感谢周侍卫。哥哥则一脸安慰，这都是奴才的分内事，何必言谢。我浑身瘫软，几乎站不住。原来小姐前些日子被其他妃嫔养的狸猫划伤了脸，凝脂一般的肌肤上留下了一道浅浅的斑痕。小姐终日以泪洗面，哥哥心疼不已。于是那雪茱萸他并没有送出宫去带给祖母，而是给了小姐，用祖母病逝换来了小姐的容颜恢复如初。哥哥发现了瘫坐在地上的我，他走过来，冷着脸向我叮嘱，此事不可说出去，否则我唯你是问。我嚎啕大哭，哥哥，你也是被祖母的米粥喂养大的，为何你能眼睁睁地看着他死去？哥哥沉声道，妇人之见，生老病死乃是人之常情，祖母如今高寿离去，已是喜丧，而小姐她如今还是妙龄年华，容貌对女子而言何其重要，脸上带着那样一道疤，你让她从此怎么在这吃人的深宫中生存下去？暮云，你也在春水轩当差了这么久，知道自己为何还只是个外院的3等宫女吗？就是因为你永远学不会为主子着想。我知道有哥哥在，我们这个家是注定要家破人亡的，因此这一事我在得到雪茱萸之后一声不吭，完全没对哥哥提过。没想到宫中人多眼杂，消息还是走漏到了哥哥那里。你是宫女，行动不便，雪茱萸还是交给我吧。哥哥说，我坚决不上当，什么雪什么猪，我不知道。哥哥不高兴了，行了吧，太后宫中的小福子和我吃酒，已经告诉我太后赐了你雪茱萸。我一句话都不说，转头就走。哥哥却一把拉住我，周慕云，我是你的兄长，你怎能如防贼一般防着我？我已经去你的住处搜过了，那里什么都没有，所以这雪茱萸一定被你贴身带着呢吧？我拼命挣扎，然而力气根本敌不过他，那个包着雪茱萸花瓣的纸包被他抢了过去。我扑上去，还我！哥哥想要躲避，争抢之间，纸包从他手中掉落，顺着岩石一路滑落，掉进了千里池之中。我的大脑一片空白。哥哥大骂，周慕云，你……后面的话我都没有听见。我扑入了千里池中，池水将我淹没。我在池子里捞了好久，才将雪茱萸的花瓣都悉数捞上来。天黑的时候，
我才跌跌撞撞地从池边爬上岸。然而刚一上岸，我就绝望地看到不远处的凉荫下坐着一个身着鹅黄色宫装的女子，不是别人，正是小姐。2个宫女伺候着她，而哥哥则躬身站在一旁。见我上来了，哥哥立刻道：“小主，雪茱萸就在她身上。”小姐颔首，她端坐在原地，冲我伸出手，既已捞出，就拿过来吧。那神情无比理所当然。我握紧手中的布袋，后退一步，这是奴婢的东西。小姐的神情变得十分费解。暮云，是吧？她叫出我的名字，本宫是主，你是奴，做奴婢的哪有跟主子分辨这些的道理？我咬住牙，大着胆子道：我父母的确曾在侯府当差，但如今已经赎回身契，成了自由身。奴婢虽入宫，但并不在小主的宫里当差，奴婢的东西又怎会是小主的？小姐锁起2道柳叶眉，茫然而又伤心。你们听听，我侯府怎会交出如此忘本的下人？哥哥则厉声呵斥我：暮云，如今主子已经亲自来了这里，你若是再不识抬举，我们周家便没有你这个女儿。小姐端坐在原地不动，她的2个宫女却一左一右的上来，抓住我就要抢。我拼死挣扎，尖叫道：救命！小姐气得粉面涨红，快捂住她的嘴。哎呀，真是有失体面！我叫得更大声了：救命！救命！一个宫女捂住了我的嘴，另一个宫女强行抢过了装着雪茱萸的布袋。小姐满意了，她看着布袋中雪白的花瓣，对哥哥说：这次还要多谢周侍卫。一双秋水似的明眸望向哥哥，小姐声音柔软：你为我做的所有事，我一直都放在心上的。小姐不过是说了2句答谢的话，哥哥就跟灌了假酒似的，兴奋的眼睛都亮了。这一切都是奴才应当的。哥哥躬身道：小主放心，日后我定然好好管教这个妹子。哥哥送小姐回宫，我被落汤鸡一样的扔在原地，没人管我的死活。等他们的身影完全消失，我才一咕噜爬起来，一阵风似的跑回了司仪局。秦嬷嬷已经等了我多时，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哟，这怎么还湿透了呢？我甩一甩头发上的水珠，笑道：没事，舍不得孩子套不到狼，雪茱萸嬷嬷已经帮我送出宫去了吧？送出去了，我让我那个在宫门口当差的侄子亲自送到你家的。嘴角扬起，我无声无息地笑了。没错，被哥哥和小姐拿走的那包花瓣根本不是雪茱萸，真正的雪茱萸我一早就交给了秦嬷嬷，让她帮我送出宫。随后我从御花园里东拼西凑地揪了些白色的花瓣撕碎，带在身上，准备着哥哥来找我。我知道哥哥不会放过我，如果在我的身上和住处都没找到雪茱萸，他一定会回去盯着祖母。如此，我不如做一出大戏，等着他来上钩。果然，费尽心力从我身上拿走了那包雪茱萸后，哥哥好长一段时间都没再来找我麻烦。他一得空就往春水轩跑，就算进宫不便，能在宫外听一听小姐的消息，也让他十分高兴。可惜这一次，哥哥并没能高兴几天。小姐用我那堆假冒的雪茱萸调了花瓣汁，日日敷脸，结果不但没把疤痕消退，还敷出了一堆小红疹子。哥哥被叫进去问话。小姐素来人淡如菊，但此时容貌被毁成这个样子，也忍不住急了。她的声音变得尖利：周旭峰，这就是你的忠心？哥哥也急了，眼泪都要流下来。奴才亲自查了各种古籍，这雪茱萸的确有退疤的效果啊，除非这雪茱萸是假的。他话音未落，小姐就气得抄起一卷书砸向他：是你告诉我，你妹妹得了太后亲赏的雪茱萸，如今又是你告诉我，雪茱萸是假的。小姐生了大气，再转念一想，眼中已经带上了怀疑之色。周旭峰，莫不是别的宫里给了你好处，让你来害我吧？哥哥扑通一声跪下了。小主明鉴，奴才就算是死，也不可能做出背叛小姐的事。自小姐入宫，哥哥没少用各种侍卫的权限给小姐帮忙，就连小姐想要暗害别的宫的妃嫔，只要把哥哥叫来，暗示上那么一两句，哥哥就会立刻成为他的马前卒，帮他出手去做这些脏事。想起哥哥过去帮过他的种种，小姐的语气也柔软下来。她上前亲自扶起哥哥，道：是我气糊涂了，不该依你。这宫中所有人都会背叛本宫，
但本宫相信周侍卫你一定不会。小姐软软几句话，又说得哥哥热泪盈眶。出了春水轩的门，他立刻来司仪局找我算账。哥哥冲进司仪局的时候，我正跟2个小丫头一起翻花绳。哥哥急火攻心，也不管他们，直接把我揪去，劈头盖脸地骂道：周慕云，你是不是诚心在搞鬼？我满脸茫然，什么？别装了，我已经打探了消息，祖母的病已经完全好了，那雪茱萸是不是被你调包了？这回你不但骗了我，还骗了小主，如今小主脸上起了红疹，你真是死1万次都死有余辜。我哭起来，一副被吓坏的模样。姚贵人他恨上我了吗？我也只是给祖母治病心切，并不是想有意欺瞒什么。哥哥，你和姚贵人素来亲厚，能不能劝劝小主，留我一条贱命？哥哥原本还要继续骂我，突然望见了我刚绣好的一件天水清长裙，裙摆以银线密密勾勒，被阳光一照，就仿佛连绵不绝的波浪。哥哥问：这是什么？我连忙道：长乐宫的宋贵妃叫太医去为祖母看了病，如此大恩，我便寻思着绣一条裙子送给贵妃。哥哥的脸色立刻不悦起来。人人都知道，宋贵妃是资格最老的宠妃，而小姐则是后起之秀，宫中以这2人最受皇上恩宠，于是理所当然的，他2人也是死对头。如今我不但给了小姐假的雪茱萸，还给小姐的敌人绣裙子，哥哥简直气急败坏。他直接将那裙子拿起，罢了，我不与你争辩，但凡你还想活命，就少跟长乐宫来往。这裙子我拿去给春水轩了，好让小主消消气，免了你的死罪。我追在哥哥后面，却赶不上他的步伐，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把裙子拿走了。等我抹着眼泪回来，那2个跟我一起翻花绳的小丫头脸色已经相当难看。我哭着说，这裙子没能保住，烦请2位姑娘在贵妃面前为我说几句话，我日后再做条更好的献给贵妃。没错，这2个小丫头看着平平无奇，但其实身份相当不一般。她们都是宋贵妃宫里的。宋贵妃手下的宫女很多，我特意挑了这2个嘴最爱八卦的，提前跟她们搞好了关系，邀她们在不当差的时候来找我玩。果然没完几日，就碰上了哥哥来兴师问罪。方才的那一幕完全落入了这2个小宫女的眼中，此时她们已经极其不满。暮云姐姐，这不怪你，是你那哥哥明抢，只是他为何非逼着你把裙子送给春水轩？你又没在春水轩当过差。我拭泪道：我也不知，按理说我和哥哥在这宫中当差，对各公主子应当都是一视同仁的，但哥哥却一直要我偏帮着春水轩，有什么好东西都逼着我先给姚贵人。2个小宫女对视一眼，眼神已经开始十分不纯粹。我装作茫然无知的样子，又送了亲手绣的荷包香囊给他们，把他们送出了司仪局。眼看着2人直奔长乐宫，我露出了由衷的笑容。他们一定会把这份情报带给贵妃的。随后，宫中少见的出现了一些平和的日子。小姐在春水轩闭门不出，治疗她的脸。侯府到底还是有办法，为小姐寻来了名医的偏方，虽然没有雪茱萸那么立竿见影，但2个月后，小姐脸上的疤也渐渐消了下去。而我则用这段时间重新绣了一条百蝶穿花的裙子送给贵妃。这裙子极其华美，上面的蝴蝶和花蕊全都栩栩如生。贵妃十分高兴，她之前就很喜欢我的手艺，动不动就抓把金瓜子赏赐我，听闻我的祖母生病，还叫她相熟的太医去我家诊治。如今那2个小宫女又在贵妃面前说了我不少好话，贵妃心情愉悦，出言问我：你可愿意来长乐宫伺候本宫？我回去跟秦嬷嬷商量，秦嬷嬷很替我高兴。她告诉我，这位宋贵妃自己是宫女出身，青云直上后也不曾忘本，虽然后宫嫔妃都说她心狠手辣，但下人们却没有一个说她不好的。我如果能去她宫中当差，自是有前程的。司仪局的其他秀女们也为我高兴，送了我不少东西，让我日后若是成了贵妃眼前的红人儿，也多照应他们。结果我拎着大包小包，还没到长乐宫，就遇上了前来拦截我的哥哥。四下无人，哥哥的脸色难看至极。你难道不知长乐宫与春水轩是宿敌？我当然知道。哥哥见我面无愧色，更生气了。你既然能从司仪局出来，为何不去小姐的春水轩当差？
你知不知道，小姐听说你去了长乐宫，伤心不已，觉得当年的主仆情分原来都是一场空。就算你去别的宫当差，那为何偏偏是长乐宫？贵妃心狠手辣，你为虎作伥，不会有好下场的。事到如今，我也懒得装了，冷笑道：哟，姚贵人跟我情分这么深呢？那当初祖母病重，怎么也不见他赏赐我些要钱，更别提每次送衣服给个宫的主子，大家都有打赏，只有他冷着一副面孔，活像我们欠他的一样。哥哥气得大骂：你心里只惦记着那点赏钱，怪不得小主那样高洁的人看不上你。如今我到底是宋贵妃的人了，哥哥不敢像过去那样对我非打即骂，只能又瞪了我几眼，转头去春水轩安慰小姐。我看着他的背影，在心里冷笑。哥哥，珍惜这最后能跟小姐温情脉脉的时光吧，因为你的好日子就要结束了。寒冬已过，便是春天。这一日，皇上带着高位妃嫔在御花园举办春日宴，我作为宋贵妃的宫女，也在她身边伺候。酒过三巡，突然听到丝竹声响起，随后一袭天青色的身影从花间翩然而出，不是别人，正是小姐。她穿着那条哥哥从我这里抢走的天水清长裙，裙摆浮动如水光，伴着乐声在花间起舞，的确美丽，如同仙女下凡一般。在座的几位妃子脸上都露出了不悦的神情。先前咱们几个想办法争宠，还被她阴阳怪气了一番。她最清高，最孤傲，怎么也在连着数月不见盛筵之后，巴巴的跑来跳舞了呢？贵妃笑吟吟的就着我的手吃了颗葡萄，并没说什么。一曲跳罢，小姐来到皇上面前，盈盈叩拜。臣妾多日不见皇上，日思夜想，听闻皇上今日在此赏春，因此排了这支舞，想让皇上开心。如今这舞跳完了，臣妾便告退了。小姐说完，起身便要走。这番欲擒故纵的拉扯功夫，看得一众嫔妃直翻白眼。可惜皇上就是吃这套，已经出言叫住了他。瑶儿，既已来了，便坐下来一同陪朕吧。小姐之前因为脸上落了疤痕的缘故，已经好几个月没得过皇上的恩宠，闻言已经泪光盈染，立刻坐到了皇上的身侧。眼看着小姐和皇上柔情蜜意，贵妃突然开口了。她笑吟吟道：姚贵人这一舞，把本宫也看吃了。只是本宫有个疑问，这春日宴只请了我、淑妃和静妃几个高位妃嫔，皇上特意嘱咐了闲杂人等都不许入内，这姚贵人是怎么进来的呢？此言一出，皇上的神情立刻微微一变。一码归一码，小姐的舞的确跳得好看，但这放小姐进来的人也的确失职。贵妃道：这宫中的守卫安保可是至关重要的职责，今日放进来的是姚贵人，倒也罢了，明日若放进来的是别人呢？此事事关皇上的安危，可千万不能大意了。不愧是被皇上宠了多年的老人儿，贵妃这一番话精准地戳进了皇上的心窝。要知道，前些年皇上在宫里多次遭遇刺客，至今心有余悸。皇上皱起眉头，沉声道：负责守着御花园的是谁？我默默站着，心想还能是谁？果然，片刻后，小太监前来回话，负责守门的是周旭峰，周侍卫。小姐已经意识到事情不妙，这出争宠的大戏没准会功亏一篑。于是她连忙拽一拽皇上的袖子，软声道：周侍卫是看臣妾极度思念皇上，一时心软，才勉强同意臣妾进了御花园的。还请皇上看在臣妾一片痴情的份上，饶过周侍卫吧。小姐为人清高，很少当众撒娇，皇上又刚刚被她的舞姿倾倒，一时间有些心软。罢了，朕就原谅她的此次失职，下不为例。贵妃却放下酒杯，冷了脸色。哦，周侍卫心软，到底是因为他被你对皇上的痴情感动，还是因为你们的关系非比寻常？此话一出，小姐的脸色一片苍白。贵妃娘娘，你怎可这样说我？贵妃起身，在皇帝面前跪下。皇上，之前六宫中便一直有流言，说姚贵人与周侍卫之间的关系非比寻常。臣妾一直认为是无稽之谈，可此番看到周侍卫宁愿冒着失职被责罚的危险，也要放姚贵人进来，臣妾觉得流言或许并非捕风捉影。皇上的脸色难看起来，他素来是多疑的。带周旭峰上来。哥哥被带上来。
他一跪下就高呼：皇上明鉴，微臣与姚贵人之间是清白的，微臣从未对姚贵人有任何偏私。他话音刚落，贵妃旁边的小宫女就冷笑道：不偏私？我们可是亲眼瞧着你逼着慕云将那原本要献给贵妃的天水清长裙送给姚贵人，如今这裙子就穿在姚贵人身上呢。小姐闻言咬住了嘴唇，泪花闪烁，她绞着裙摆，这是司仪局主动献来的。贵妃斥责那小宫女：素月，这里岂有你插话的份？真是不懂规矩。小宫女连忙告罪。主仆俩一来一回的打完配合，贵妃这才悠悠地看向我：慕云，此事既已涉及你，周旭峰又是你兄长，还是你来说吧。我点头，跪到了大殿中央。哥哥看向我，他的眼中燃起希望。他一定觉得我是他的亲妹妹，与他一荣俱荣，一损俱损，在这个危急关头一定是会努力保他的。但其实我早就狠下了心。我无法忘记前世我为祖母找来的雪茱萸被哥哥夺走送给小姐后，祖母在深冬可喜而亡，没能撑到第2年的春天。老家的祖宅被卖掉后，父母不得不去庄子上讨生活，被庄头呵斥打骂，在那年秋天染上肺痨，双双撒手人寰。而我也在刚从叛军手里虎口逃生后，被哥哥扔到街上，饥寒而死。这些足以让我认清哥哥对小姐的这份情谊会害死我们全家，因此我只有先一步对他动手。此刻大殿内，我朝皇上深深拜下去。回皇上的话，周旭峰对姚贵人的确用心不纯。此言既出，大殿内落针可闻。哥哥扑上来：周慕云，你怎敢！2个强壮的太监一左一右地摁住他，强行堵上了他的嘴。我叩头道：周旭峰的确多次逼迫奴婢，将奴婢原本该给其他宫的东西送给姚贵人，就连太后亲自给奴婢用来救活祖母的雪茱萸，也差点被哥哥强行夺走，用于为小姐医治容颜。姚贵人急了，她含着眼泪，楚楚可怜地指着我：慕云，你是周侍卫的亲妹子，怎么能这样诬陷兄长？我昂首道：我既然入宫，就先是紫禁城的宫女，其次才是兄长的妹妹。忠孝忠孝，先有忠再有孝，若是我因为亲情就不将事实报给皇上，那才是罪该万死。这是上一世哥哥教育我的话，如今可算还给他了。哥哥双目喷火，对我恨得咬牙切齿，但毕竟当前脱罪才是最重要的，他只能用尽全力挣脱了按住他的太监，拼命磕头。皇上明鉴，小姐入宫前，我便是侯府的奴才，这一切只是因为我对小姐的忠心，我从未往私情上动过半分念头啊。贵妃凉凉道：哦，若周侍卫从未往私情上想过，为何一进来就大喊和姚贵人的清白呢？哥哥原本没听明白，片刻后才反应过来，顿时脑子轰然一响，全身的血都涌上了头顶。刚刚他被带进来时，还没有任何人问他的罪，他就先喊出了自己和姚贵人没有私情。但事实上，正常侍卫被带进来，在没有任何询问的前提下，应该先想到的只是自己的失职之罪。哥哥上来喊的那句话，其实暴露的是他的做贼心虚。哥哥说不出话来，只好反复叩头，称自己冤枉。皇上的眉间阴沉不定，他看了眼我，低声道：慕云，这是你兄长，你认为他到底是忠心还是私情？我咬住嘴唇，流下2滴鳄鱼的眼泪，做出一副大义灭亲的不舍状。皇上，奴婢是周侍卫的妹妹，自然愿意相信哥哥是因为对小主的忠心才有上述的种种举动。但奴婢也知，此事已经闹得满城风雨，若是轻轻接过，无论是对姚贵人的清誉，还是对我们周家的名声，都是大有损害。所以奴婢愚见，不如让慎刑司将哥哥带走调查。奴婢相信慎刑司各位公公都是查案的高手，若他们严审之下都未能查出什么，那么哥哥对姚贵人的忠心便必然是纯粹的。哥哥瞪着我，他连嘴唇都颤抖了。这世上怎么会有人提议将骨肉血亲送进慎刑司的？周慕云，你到底有多恶毒？怎么没有呢？前世我就是在你的提议下被送进去的。心中痛快，表面上我却流下2行清泪。哥哥，我何尝愿意你受苦，只是除此之外，实在别无他法了啊。就这样，在贵妃的引导之下，哥哥被送进慎刑司严刑调查。
姚贵人则被禁足春水轩，他的许多宫人也都被带出来审问。最先出来作证的是2个名叫菊儿和杏儿的宫女。这2个宫女不是别人，正是上一世跟我在慎刑司一同受苦，最后被活活打死的女孩。她俩年纪都很小，不过13、14岁，上一世被忠心2字摧骨入脑，稀里糊涂的就丧了命。这一世我提前接近他们，向他们保证，放心，你们只是些院子里负责洒扫守夜的宫女，主子有什么祸事，也必不会牵连了你们。因此，菊儿和杏儿便将多次看到周侍卫出入春水轩，一待就是1、2个时辰的事情报了上去。这下哥哥在慎刑司里被折磨得更惨了，而姚贵人的情况也变得极度危险。有着上一世的经验，我已经对姚贵人很了解了。他看着清高，事实上是个最自私不过的。如果能把身边的人牺牲调换自己平安，他会毫不犹豫地这么做。于是，在一个深夜，姚贵人的贴身大宫女打通关系，去见了周旭峰一面。周旭峰的眼中燃起希望，是小主叫你来看我的吗？你放心，我必不会供出什么。宫女眼中含泪，小主这一次自身难保，如果不彻底消除皇上的疑心，只怕再无翻身之日。哥哥恳切道，如何消除？宫女咬了咬嘴唇，周侍卫之前不是常说，与小主之间的感情始于主仆，超越男女吗？若周侍卫不再是男人，从今往后便能真正成全这份感情，皇上的疑心从此之后便也再无从发作。大宫女把话带到，然后离开了。事实证明，哥哥没有让小姐失望。当晚，他趁着守卫打盹的功夫，挥刀自宫了。哥哥低估了挥刀自宫的危险性。宫中专门为太监做此事的人，手上都是有准头的。哥哥第一次干这事，毫无经验，又没有任何止血措施。幸好守卫被惨叫声惊醒，及时赶来查看，不然哥哥不出1炷香的功夫就会失血而死。即便被及时发现，得了救治，哥哥仍然昏迷了半个月。不过这也令皇上开恩，将他放出了慎刑司。哥哥醒来时，在一处偏房的床上，他费力地睁开眼睛，便看到不远处坐着一个穿着绫罗、配着珠玉的女子。小姐，哥哥大为感动，没想到小姐竟然会亲自守在床头。我笑着打破了他的幻觉，哥哥，是我。我如今已是贵妃身边的一等宫女，吃穿用度上都十分体面。此刻坐在这陋室之中，但见我发间珠钗闪耀，腕上玉环叮当。我见哥哥盯着我，于是淡淡笑道，怎么不认识我了？见我如今在宫中出人头地，哥哥可是高兴傻了。哥哥怔了怔，随即啐了一声，破口大骂道，周慕云，卖主求荣的东西，踩着小姐去贵妃那里换富贵，等着吧，等小姐重新得了宠，你的报应在后头。我也不生气，只是缓缓问道，哥哥是不是还等着去小姐宫里当差呢？等小姐日后飞黄腾达了，哥哥也可鸡犬升天。哥哥冷笑，我不像你，我效忠小姐，从不是为了贪图富贵，而是为了陪伴她。我遗憾道，是呢，可惜哥哥日后再也无法陪伴小姐了。就在昨日，小姐被皇上赐死在冷宫了。哥哥怔住了，半晌，他咆哮起来，你说的是假的，你骗我。我只是端坐不动，神色平静。哥哥的眼中染上绝望。为什么？我已经是无根之人，此生都不可能和小姐再有任何男女私情，为何皇上还是要？哥哥悲怆地大哭起来，小姐，小姐。我起身，淡淡道，哥哥，小姐的确是因为私情被皇上赐死的，但是不是和你。前世我和菊儿杏儿被抓去慎刑司拷打，就是因为皇上疑心小姐和自己的亲弟弟齐王有私情。我们3个死的死，残的残，总算让皇上信了小姐的清白。但事实上，小姐并不清白。这一世，小姐和哥哥在春日宴上的风波之后，贵妃便叫人搜查小姐的春水轩。这一搜不要紧，小姐和齐王的往来信件，2人的定情之物，全被搜了出来。此时此刻，我看着如遭雷击的哥哥，低声道，哥哥怎么这么伤心？不会是哥哥以为小姐对你有情吧？哥哥呆滞的眼睛看向我，他确实是这么想的。他认为小姐入宫是迫不得已，他与小姐此生不可能在一起，
所以他就以主仆的名义陪伴小姐一生。怎么可能啊，哥哥？我柔声道，你是没瞧见，小姐那样不擅长女工的人，为了给齐王做鞋袜，血都把布料染红了呢。相比之下，小姐又给过哥哥什么呢？不过是说过几句好话，有意无意的眼神撩拨，除此之外什么都没有了。哎，想想也是，几句话一个眼神就能哄得哥哥鞍前马后，像条狗一样给小姐卖命了。倘若我是他，也不必再付出别的东西。在小姐心里，像哥哥这样便宜好用的好奴才，怕是再也没有了呢。哥哥眼神呆滞，呕出血来，这才是对他真正的致命打击。他拼尽全力去付出的，从来都是一场空。我不再看他，转身离开。哥哥在当夜去世，身体上的伤不至于致命，真正将他折磨致死的是彻头彻尾的心碎。于是他用麻绳吊在梁上，自尽了。皇上暴怒于齐王和姚贵人之间的私情，整个后宫人仰马翻，甚至都没什么人在关注哥哥的死。紫禁城就是这样，连妃嫔过世都会被很快淡忘，更别说奴才的死，就如同一粒灰尘被扔进海里，激不起一丝一毫的波澜。对于哥哥的死，伤心的只有我的家里人，他们不曾重生，不像我这样对哥哥彻底绝情。不过哥哥之前的所作所为也的确令他们寒心，因此父母在大哭一场后也渐渐缓了过来。再加上我已经将祖宅买了回来，修缮一新，父母带祖母一起过去住着，有当地亲戚的陪伴，也渐渐快乐了许多。没了哥哥的种种作妖，这一世我们家的小日子也可以算是蒸蒸日上。我在贵妃身边继续当大宫女，菊儿杏儿也都从春水轩来了长乐宫，在我手下干活。后来在皇上下江南时，我更因在叛军之中救驾有功，被破格封为县主，被贵妃认为义妹。我陪了贵妃许多年，看着她生儿育女，继续与宫中一茬一茬的新人斗下去。秦嬷嬷与司仪局的秀女们仍与我来往密切，她们有些人去各宫当差，有些人被圣上赐婚，我都送去丰厚的贺礼。时光飞逝，我25岁了，到了出宫的年纪。贵妃此时已经是皇贵妃，她的孩子被立为太子。皇贵妃挽留我留在宫中，继续陪伴她。其实我知道，留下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太子即位，皇贵妃就是太后，我会是太后身边的长侍，体面、地位、尊荣，样样不缺，就算是皇帝也要给我3分面子。但我还是向皇贵妃叩头，请求出宫。皇贵妃想了想，最终同意了。也好，这一世本宫是没有机会了，就由你去替本宫瞧瞧这红墙外的蓝天吧。他赏了我金银、水田和宅子，赐我荣归。我终于走出了紫禁城，呼吸了一口新鲜空气，似乎与紫禁城内没什么不一样，但又处处不一样。当初被哥哥送入宫中的情景还历历在目，而今我终于又做回了我自己，而不再是任何主子的奴才。我看向天空，湛蓝无云，只有白鸽飞过。往后啊，还有许多自由自在的好日子在等着我。全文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个故事再见。